决定的是切理切心啊，理是真理，啊，如果不去理，那是魔术，不是佛说的。啊，理就是事实真相，诸法实相，化身菩萨等等。啊，虽正德呢，不圆满，到如来这才真正圆满。所以，我们学佛一定要以佛所说的啊，这个是第一个条件。佛所说的是佛的境界，是佛的真知真见，有时候跟我们的想法看法不一样，这个时候我们要知道我们的想法看法错了啊，佛是绝对正确的，要把自己的想法看法放下，采用佛的正知正见，这叫学佛。那我们跟佛想的不一样，要依自己的知见，不依佛的教诲，这叫自作孽。啊，决定不能怪佛菩萨。啊，所以信比什么都重要。欧益大师讲六个信，第一个是信自己。信自己信什么？不是信我们的知见，是佛告诉我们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我们要有自信，本来是佛。那六祖说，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这个万法是全宇宙，整个宇宙。整个宇宙从哪里来的？从我们起心动念来的。不起心不动念，我们就是佛，本来是佛。起心动念就变成凡夫啊，为什么？起心动念是迷了，不起心不动念是觉，觉而不迷。我们要相信这个事实真相啊，佛就能帮助我们回归自信，佛能够帮助我们回头是岸。那我们没有这个自信心，那就没有成佛的因。佛教导我们，帮助我们回头，这是缘。那因是自己本有，缘是佛菩萨。有因有缘，果报就现前。啊，这个果报就是成佛。